富商拍拖男演员，很多很多。哦耶，贝尔，哦耶，好，台湾的，不是，台湾的，台湾的歌手，不是，不是，我这个演戏。有没有唱过歌？他有唱过，唱过歌，有唱过歌，但不是我这个是演戏，演戏，演戏，演戏。香港的女演员，对，香港演员。我这个是台湾的，有出过唱片吗？有，有出过，有出过。嘿，近年有作品吗？有，最近有，最近没有，最近少了。我这个现二十多岁吗？不止了吧？不止，应该三十左右吧？三十左右，将近三十，三十左右。今年没有作品，三十左右，超过三十，我这个主要是演戏吧，有没有主持？有，我看你的表情我就放心了，都没有。我这个头发直直长长的吧？一般来说，好像是，对，大部分的时候应该是。哈林快点啊！有没有来台湾发展过？有，出唱片就来台湾啊！出唱片的时候有来台湾出过唱片。对，我出这个唱片应该有没有？对，有没有拍过写真集？有，他家好多写真集。对啊，他是写真集专家，他的工作室大不大？大，比牛还大，真的好大，一只母牛啊！我可以猜，我可以猜。好的，可以猜，我厉害，你也厉害，你也猜到了。好，一二三，我觉得应该是徐华凤。证据何在？那个字怎么念的？刘什么熊？刘某熊？刘如来熊？刘先生了？刘某熊？泰国企业家泰国蔡家？不说我不知道。来，金童玉女主来。红包组好难哦，我觉得很难哎，我们都完全不接。你们要有默契啊，就一起不猜对，或者一起猜对。对，很难。面他们从互相的眼神可以看出对方的答案。面子问题，他眼睛比较大，可以反射。两个题目，题目是：陈远赴国外为男友庆生。哦，这最近女艺人哦，女人的答案都是女的，很熟哦。这有点难哎，是不是有点难？有啊，远赴国外，这几个礼拜报纸上有，前两个礼拜就有啊。来了，假如没有人的话，用归纳法。好，先问哪里人？我是男的，女的？哦，女的。女的。香港人。对，是问你的。我香港人吗？不是，台湾的。不是。再问，按铃问。大陆的吗？对。按铃问，赶快问。怎么这样问？什么？他去哪一国庆生？不能这样问，不能这样问，你要问是不是去哪里？继续问他干嘛？我的去是不是去澳洲？澳洲是不是？不是哦，不是，心如不是，这个是不是去日本？不是，马达加斯加岛。几岁？大概几岁？三十以上，差不多。三十以上，我真的没有概念。香港是干什么？他问一下。对，唱歌的、演戏的，唱歌的都有，都有，唱歌、演戏都是演电影还是演电视的？不是，唱歌的吗？有拍电影，有拍电影，有拍过电视，有拍电影，有唱歌，有唱歌。等一下，他说猜下一题啦。不是啦，我是他上过那么多问题，要再对对对才有。放心，三十岁以下，年轻的。我的漂亮，漂亮。另外一半是歌星，对，歌手。你的另外一半是歌手，我的另外一半呢？也是歌手，是苏有朋啊。我的转，你要说是什么？我的另外一半是歌手还是演员？歌手也是演员，都有。他的另外一半是偶像歌星，对。他是不是也有拍化妆品广告？对。抓到的时候可以把脚放上来，真的吗？辛苦加油。大陆女明星嘛，是不是两个字？好，时间到。好，可以回答了。好了，没有什么把握。来嘛，大家笑一下，笑一下，而且答错最好笑。我教你啊，回答的时候要很有自信，对观众要自信，要帅。对一号，不要一直看戏。C C 啊，张柏芝，讲了半天。我的啊，心如，两个字哎，答案是大陆的歌手没有几个，两个字，那英啊。差不多，还有两个机会，王菲啊，苏有朋还给我作弊，显然还不忘情哦，不能忘情，还作弊，忍不住嘴巴就不动的就讲，
OK， 啊，好朋友嘛，好朋友嘛。所以啊，我说不用我讲嘛，对不对？有人会讲。哎，来，好，下面看一下，看答案。太难了，我觉得。你的太难了，你的还太难，这个会难呐、啊，你的他比较难，我没想过。来台湾，哦，来台湾哦，嘿，飞，哈哈哈，啊，跟他不熟啊，去法国啊，我们都不熟、啊。那时候我们在大陆根本没有消息。那谁跟郭玉琴熟？你会告诉我？对呀、啊，想不到你跟郭玉琴交情这么好，想不到吧？恭喜你，手工艺真的不错。好，题目是，请看。下面啊，阿亮，我没有，我没有，阿亮没有，你这个样子还动过啊？动过就动坏了，还得了？动过脸部手术的男艺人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男的，男的，动过手术，请开始。啊啊，他有吗？真的？哎，他也有啊。哎，唱歌演戏的，两个都是想不到的。演戏的，你是演戏的，演戏的。现在还在演吗？在，还在。常常在无线台演。有，常在。我这个现在很少演，对不对？最近也有啊，有。我这个结婚了吗？结婚了。我这个刚生小孩吗？没有。我这个结婚了吗？没有。我这个刚生小孩吗？没有。没有结婚，不能照问。对，这出过唱片吗？没有。我这个有出过唱片吗？好像有唱过。我这个有没有主持过节目？有。我这有没有主持过节目？没有。我这个是不是很高？高。我这个高不高？你没有按铃。我这女朋友是不是演员？现在是啊，知道。很多。到底是哪一个是女朋友呢？有试过。我这个是专门演八点档的吗？哎，对，以前现在也有，现在也有吗？现在都是我们。哎呦，拽的嘞，你看你。你哪里来的？我也要为戏做宣传吗？以上。40岁以上吗？40岁以下吧，以上差不多了。结过婚对不对？结过婚，这两个都是40岁左右上下。我这个子高不高呗？没有小孩吗？比我高。有小孩。不是最近生的，结婚生子。我这个子算高的呗？算高的。你问了吗？他已经快碰到天了。我这个哦，好痛。结婚。我这个是。那有没有做别的生意？有。有吧，不晓得有吧，有曾经吧，过现在不还没有，还餐厅，我这很活跃吗？活跃哦，最近还要演，有问过了，我刚刚的问题刚问过是吧？对，完了，太难的啦，蛮难的，我这也很难的，我这没有答对，脚不能放，你告诉我，哎，我这个是不是张晨光？哎，哇塞，那我哎，你们看到没有？生小孩，我问你们，这不刚生小孩，你们说没有，你们害我差一点。这么近的消息，只有你这个大间谍才知道。前两天他才刚生了第二个女儿。哦，真的啊，我赶快推卸。搞不清楚，还想回答我的话？我们以为你问第一个了，赶快。三个机会。哎，要不要提示？不要提示就不算分了。你已经猜到一部分了。提示就不算分了。他的是圈内人。哦，对，他曾经有交过圈内女友。曾经交过圈，现在不是、啊、两个都是圈内。现在又不是了，现在不是，两个都是圈内，两个很难猜了，太难了，啊，不止两个，两个比较有名的，不止两个，很多，两个字，有的拍过写真，他三个字哦，女朋友两个字，哎，等一下，提示再多就不算了，他演戏很激烈的，好不好？你这样，可是那他现在的女朋友是圈内人啊。我们不知道是谁啊，就像现在我不知道张晨光先生生小孩一样啊，现在不是张庭吗？不是林瑞阳，错，马景涛啦！哎呀，激烈的就那几个，这不算啦。我没有要你们讲，你们一直讲啊，我又没有要提示。对呀，他那个激动的，好了，激动之前应该可以算了。好了，马景涛有动过，看一下。张晨光是做哪？眼袋的抽脂还是耳垂？眼袋。耳垂有做过吗？耳垂抽脂啊。耳垂干嘛抽脂？他就胸宽。耳垂太肥、太高、太大。哎呦，涛哥，就挨了对方一拳，比出来更挺，现在可能有点歪。但是医生这个把我的小胸脯恢复原来样子。鼻梁啊，鼻子是受伤了吗？受伤然后把鼻子被打爆。好，再来。
来看看题目是五行诗，哇，这个很多了。好，预备，拉开了，一二三。我是替你高兴。台湾的，台湾的，电视演员，电视演员，我，我也是电视演员，不是，都有，都有，对，没电，都有，没关系，有在本台，对，本台吗？对，有过，有过，有三个字吗？三个字，对，我这个两个字吗？对，啊，三个字，三个字啦，本名三个字，三个字啊，三个字啊，名字三个字啊。是演过太监吗？公公，没有，好像没有。我是得过金钟奖吗？金钟奖好像没有。没有。拍电影比较多还是拍戏？拍电影比较多，拍电影比较多。电影比较多。奇怪，我怎么突然五行出身电影比较多啊？我很熟的。三个字。五行出身的男艺人，你的比较难哦，庾澄庆。你的比较难哦，加油！我刚刚说什么？电视为主，对，台湾的男演员，对，没错，来过超级星期天。我这个会是有没有会不会传统戏曲？会不会国剧？不会。我这是男的吧？女的，男艺人，三个字啊？三个字，他有两个字，艺名有两个字的。对。三个字，一名两个字，玩绰号，绰号，对，绰号。我怎么越讲越多？这个字啊，我觉得观众都把我们当笨蛋在看。对啊，会一点特技吧？不会，会吧？不会，会了。哎，我一说谎，眼睛就会逗我。哎，奇怪，我这边没有问题。你真的在这一台演过很多古装，演过很多古装，蛮帅的。你最喜欢说他很痞，你还给太多提示了，不是？哇塞，大侠，大侠，这不算了吧？金麦共，哎，干嘛硬要给人家提示啊？我应该是他让他猜不出来。小黑柯受良，哎，对，张一鸣，张一鸣，他是五行啊，你不晓得吧？我不晓得，哎，来看看，小玩具，真的耶，哎，真的耶，哇塞，难猜，了不起，来，好，你这个难猜了，好。有人知道吗？有人知道他是五行吗？报纸有写啊。报纸有写，所以你们都不知道。记者知道。记者知道。叫记者来猜。好啊。来，注意他啊。Super Sunday。金平玉妮，给我们简单一点。对呀。怎么样？好玩吧？我觉得。好玩。好，来，题目是圈内大胃王的女艺人。哇，这个男。很会吃的女艺人，这男还没开始，对不起。一二三，来，台湾人，哪里人？你的要自己问，要问台湾人、香港人、香港的、香港人、香港人、香港的、香港人啊，演员、歌手，都干过，主要是演戏啊，讲话好粗鲁哦，都有，而且很平均，新人。救人不算救人，三十以上，三十以下，三十左右，不知道左右。我的是女的嘛？哦，对，女艺人，她有来台湾，有，她目前在台湾还是在香港？在香港，香港，现在在香港，对，我在大陆有，前一阵在大陆吧。好的，保持目前仍然活跃，活跃，非常活跃哦，在台湾很活跃，我的活不活跃？活跃，不错，也不错，也不错。那什么眼神啊，活跃啊，继续了，你们两个停下来了，有没有绯闻？有，问对了，也很活跃，也很活跃。我的绯闻男的是谁？问的是谁啊？问的是谁？答案就告诉你了嘛。绯闻那么多 ，OK， 就一个，固定，有男朋友的。哎，名字两个字，哎，不是，我的几个字，三个字，两个字，对，三个字，三个字，香港的，香港的，问过了。给你们目前有没有爬高？目前不知道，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。大胃王，但是我给你们两个一个提示，都很瘦。两个看起来都不像很会吃的。有答案吗？他最近去做嘉宾吗？有。我说你八卦嘛，对不对？我一点都不八卦，我不懂。说八卦。他只有一个男朋友。只有一个男朋友，很瘦，瘦得不得了，很会演戏，蛮红的。香港的明星，眼睛很大，演戏为主，演戏为主，对，这样子的提示，很瘦，这样子的提示都可以算分，很瘦，你干嘛？那个袁咏仪啊，哎，你高兴，我跟你讲答案。
我对啊，因为古巨基跟他很熟，所以知道一下他。他有唱歌，他有唱歌，他出过唱片，穿那个黑色的那个。来来看看大胃王，哎，能吃看看的 ，Roger 说他多能吃。我们有一次在日本跟哥哥，就是跟张国荣一起去日本演唱会的时候，那天晚上日本人请吃饭，那就所有人当然都要去了。我跟 Karen 两个人，一人大概吃了八盘牛肉吧，吃那个 shabu shabu。对，然后吃到张国荣都已经叫，眼睛都叫做。听说你是很爱吃，是不是？爱吃，对啊。大家看到他很瘦很瘦，其实他的骨头啊那些都真的很瘦很瘦，可是呢，你们不会看到，就是当他吃午餐啊、中餐啊、饭盒什么，他都是非常能吃的。最近有工作人员告诉我说，他来台湾做宣传的时候，一餐里面吃了三个不同的汉堡包，好像什么鸡堡啊、鱼堡啊、猪堡啊，我们大家都很佩服。哦，果然就他们很会吃，很会吃。最主要还是好久没有看到杨采妮，大家很想念她。好，4-3，4-3，树友朋友奖金呢，恭喜恭喜。